想要有个家，一个不需要华丽的地方，在我受尽下地时候，我才不会害怕。一个完美的家，无法用金钱衡量它，爸妈脸上的笑颜是多么无价。我好幸福啊，受伤后可以回家，一个让我无惧无畏的，那是我的家。感谢我拥有温暖的家，感谢我依然快乐地长大，真心诚意给我爱，让我有个家。家愿人意愿无私的奉献，让我拥有一个家。The Dear 祝大家家园人员好运连年。